如果没贴开门会。如果在你的福斯的购物上面看到这个东西，千万不要把它撕掉，因为它只是防止你们边意淫的东西。还有我看它这个很多都已经翻起来跟断掉，所以我打算重连这个东西，让门边异音更少。网络上好像有蛮多福斯的车友遇到异音这个问题，也有蛮多人指出可以在这里贴犀牛皮或是遮蔽胶带来解决这个问题，但是你实际上要贴的其实是这种驻滑胶带。实验给各位看，这就是有粘驻滑胶带跟没粘驻滑胶带的时候，没有粘驻滑胶带这两面你摩擦就会有这种异音，那里粘了驻滑胶带之后，很明显你摩擦的异音都没了。一开始我还以为是前车主太顾车才包这个膜，结果不是，这是降低它摩擦到的那个驻滑胶带。旧的已经翻起来了，要重练。那个洞，我看那个水。这边胶皮就好像擦一下。那准备的东西就很简单，就首先最主要的驻滑胶带，然后还有最用的去脂油，在贴之前要先擦一下，再来就是剪刀，要把那个驻滑胶带剪断。主要粘贴的位置就在我上面画黄线的部分，窗框的上缘，还有前后门中间下缘的部分。胶带的尺寸方面呢，你大概就是量一下你的门边，那我也会在片尾放上我使用的尺寸胶带的尺寸给各位做参考。那厚薄度的话，我是尽量挑厚一点的，好让它的间隙可以压到最小。以上提供给各位参考。断这样子到这里，然后直接接后面这段，这里我等一下再补上去就好。之前这边好像没有粘到，我看这有磨到的痕迹，那我们就是要把它隔绝异音，所以我们就是盖过这个磨到的地方，然后跟着之前旧的痕你也不用擦太干净，就跟着旧的痕上去这样子。在上面这边的时候，你要稍微自己再倒一下那个方向，然后倒回来轨道上面。先对一下。就是可以对到上面，没有对的线慢慢的往内里拉掉，边顺那边上去，到这里其实就很安全了。
那胶有没有吃饱？我们试一下它的胶。这边本来不想重贴，但是因为看这里有门边可以磨到的痕，那我就是剪一小段，然后把它磨到的地方把它贴过去，这样子。先用去脂油把这里擦干净之后再贴上去。那这也比较不好贴，你们自己再尝试看看。贴这个的重点就是你前面这个弯角落弄得好的话，其他都是贴纸而已。然后重点是里面这个胶啊，你要让它多按几下，等一下拿块布稍微再抹一次，让它不要翻起来。然后这里就是差不多的东西了。OK， 就会分享我处理门边异音的方式。那我们来试看看吧。贴完之后就是把它顺一下。基本上如果开那种贴完之后开那种在这里原本有磨到的地方，那你贴这个就比较不会一直去摩擦，有那种门板的声音。然后这里就是贴到下面这里，然后就把里面的胶顺一下。基本上你如果贴完开这种很烂的路段的，这边稍微缓慢移动的时候，就不会有那种隐歪的声音。目前都没声音，那就是完美解决这个问题。那我们再去魔鬼路段。通常这种停车场的路，你这样开过去，就是会有声音。这个就轮胎声。门板其实是没有声音的。那我使用到的驻滑胶带款式为3M的5423，然后宽度为24mm， 长度就是看你各家买的长度。那这个胶带
价格也不便宜，我这样买下来一卷大概1500多块。那另外提供各位有一个比较便宜的选项，就是日东的这个，但是我就不知道它的使用起来的效果如何啊，就给各位参考。以上是我的分享，拜拜。